Where will we go? Who will we be? What will we do? Who will we see? It sure will be fun. That much we know. Go, go, kitties, let's go. Go, kitty, kitties, let's go. 国王的新衣。Kid， 今天想玩什么？去盒子里看看吧。你看，是卷尺、玩具剪刀。我们是裁缝师，对，要帮国王做合身的衣服。巴格兰迪亚的国王，走吧，喵咪们 ，Let's go！ Kid 和 Cat 跳出魔法盒，一路来到了巴格兰迪亚的皇宫。殿下，皇家裁缝来了。哦，嗨！明天我将把王位传给我的儿子班格斯特王子，所以我再次命令你们为我们未来的国王缝制一套美丽的衣服。妈，我可以穿 T 恤就好了吗？所有材料都在这里，珍珠纽扣看得出来是真的珍珠，金线24克拉的，还有最珍贵的。这条丝绸是1000只蚕花了5年的时间织好的，要小心，材料的量刚好。那我们开始吧。我们要帮殿下量尺寸。殿下，好痒哦。多高？9 9打勾。腰7 7打勾。几条腿？1 2 3啊！就保证数到哪了？哦，对，3 4 5，5条腿。5条腿？你确定吗？对，我数过了。好，5打勾。殿下都量好了。好，我们今晚回来拿衣服。很好，开始吧。真的好美呀、啊！斑斑试穿一下。领子可以吗？可以。肩膀呢？肩膀可以。裤管呢？斑斑，裤管可以吗？这很难说，我找不到第六条裤管。第六条？你们居然只做了5条裤管，你们不会算数吗？这该怎么办？侍卫，把他们关进皇家地牢。这时出现了一位神秘的陌生人。怎么了？皇后不喜欢我们今天帮王子做的典礼服装。为什么？不合身吗？衣服大部分都很合身，只不过王子有6条腿，但裤管少了1条。怎么会这样呢？不知道。我们真的量过了。那么你们量过几次呢？1次。那你们怎么知道量的对不对？哦，我懂了。量过之后应该要再量一次，这样才能确定第一次量的对不对。谢谢爸爸。谢谢爸爸。嘿，你怎么知道？Kid， 我们再重来一遍。这次我们量完之后要检查一遍，确认后才开始做衣服。我懂了，我们回去喽。Kid 和 Kate 重新回去当裁缝师。这一次他们量过之后，会重新再检查，确定是不是正确。5条腿，你确定吗？我检查一下。1 2 3 4 5 6。等等，1 2 3 4 5 6 ，Kid 不对，是6条。6打勾。Kid 和 Kate 将所有尺寸量了又量，才动手剪裁皇家布料，最后为国王缝制好非常合身的衣服。万岁万岁！